72般地煞变化，通幽能与神鬼交谈，驱神驱遣神灵，丹山可以挑起掀起大山，净水止水，借风呼风，布雾雾起，奇晴天晴，高雨求雨，作火抗火之术，避火诀，入水可以与水中活动，相当于避水诀，掩日遮蔽日头，御风可以乘风而行，主食可以待在开水热沙中，令自身分毫不损，吐焰吐出火焰，吞刀吞下利刃，胡天大小变化之术，神行冰释神速，行走如飞，捋水可在水面奔走行动，杖解即能以专门炼造过的杖类器具飞行，类似巫婆骑扫把，分身身体躯干可分而复合，隐形使别人看不见，亦可瞬间隐匿，续头头断后可复原，定身使他人固定身体不能行动，斩妖可斩杀妖怪，亦可斩神仙，请仙可请仙灵附体，追魂夺取人的魂魄，摄魄用美色迷惑，招云换来阴云，取月视数照出月亮，搬运隔空搬物，驾梦即托梦之法，支离使物体分散破碎，记账能将所受账机鞭挞等转机于他物质上，断流截断水流，攘灾以法术破解面临的灾难，解厄解救危难，黄白炼丹化成晶莹的法术，剑术会使用剑法，射覆在某些器具下覆盖某一物件，猜测里面是什么，土行聚土而行，也就是土遁之术，心术观天象，布阵排兵阵布法阵，假形可变化外形，亦可假借其他物体代替自己的位置而逃过杀劫，喷化用口喷物而使其变化，指化用手指物而使其变化，师姐可弃肉体而先去，或不留遗体只假托异物如衣杖剑一式而升天，未知师姐遗景用法术将周围环境变化，招来用法术将对手或物体招引过来，耳去用法术将对手或物体撒放出去，巨兽将野兽聚集过来，调琴用法术使野兽听其调用，气劲运气为特征的咒术，以气劲金疮且极止，又能续骨连筋，以气劲白刃则可砍之不伤，刺之不入，大力力气增大，透石空透或碎裂顽石，当然并不是只针对石头，只要不比石头硬都没问题，生光发出光亮，丈符可令如衣服之类的物体护体的法术，导引运气调息以锻炼形体及恢复气力，服食以草木药丹药服食方以求长生，开壁将石壁劈开，月岩在陡峭不平处可快速行走，蒙头在某些事情快要发生时预先感知，灯超使事物加快或在原基础上扩大影响，比如用法术使火烧得更旺，喝水吸入大量的水，卧雪抵御严寒之法术，暴日使日头加强，弄完两手上下抛接无数个弹丸，不使落地，此术属地煞法中纯观赏类法术，无甚实用性，符水符水咒法治病驱鬼祈福等，医药行医治病，知时知天地时节，时的知晓地理，辟谷可以不食五谷，西风引路，言导即使用法术以幻象迷惑人，种术者如梦魇之境。